受到疫情的影响，捐血的人少，让新竹地区 O 型血只剩下4天的库存 ，A 型也只剩下3.2天。为了鼓励发挥爱心，新竹高铁站开来了3辆捐血巡回车，捐一袋血还可以获赠列车造型抱枕，一上午就吸引上百人挽袖助人。3辆巡回车一早停在竹北高铁站，路过民众经过看到，都纷纷停下脚步，共同响应台湾高铁举办的这场寒冬送暖、捐血传爱活动。台湾高铁公司为了善尽社会企业责任呢，持续以行动呢，然后实践在地的关怀。那我们每到这个那个岁末年初的时候，都会举办这个寒冬送暖、捐血传爱的公益活动。那号召那个我们高铁的员工，还有一些热情的民众一起来响应这个捐血的行列。凡是捐出250cc 的民众呢，可以获得高铁造型的抱枕一个。然后捐出第二袋热血的话，然后可以再获得其他精美的赠品。那欢迎大家踊跃来捐血。我们捐血中心目前的血量应该要在7天以上，还有我们现在是以 O 型跟 A 型是最缺的，我们 A 型现在目前只有4.0天，我们 O 型只有3.2天。新竹地区 O 型血只剩4天库存 ，A 型最缺，只剩3.2天血量。疫情影响捐血人少，加上每年冬末各地医疗院所用血需求大增，鼓励发挥爱心高铁捐血传爱活动迈入第11年。累计18000袋血量，今年捐一袋热血可获得一个高铁造型抱枕，捐2袋再赠特色礼品一份，吸引不少高铁迷一起挽袖助人。有上班族，有学生，也有好友相约一起来的。每年定期捐血，民众说可以提升代谢，身体更健康，还可以帮助别人，觉得很有意义。那我觉得捐血它能帮助别人，然后对自己身体也很好，所以我觉得它是一个很好的事情。这样，好像有讯息知道说有那个可爱的抱枕这样子，所以就刚好在这边办什么事情，就顺道过来捐血这样子。因为每年固定就是如果我们高铁有活动的话，都会有特别精美的赠品，所以说会来参加这样子。对。那今年是送什么？今年送的是抱枕啊，因为刚刚今年也很缺 A 型，所以说就来参加这个活动。一上午有百人捐血，接下来连4个周五，竹苗、云林、彰化沿线11个高铁站都有巡回车，希望扩大力量为血库挹注，帮助急需帮助的人。